开箱的是山水无线重低音音霸喇叭，它是蓝牙。好，说明书、保证卡，它旁边有一个小箱子，应该是引起零件，还有电线。就两旁各一个像那些，它其实保护的还蛮，它是这样子，就上下都有插头，两个插头的遥控，这是什么？先研究一下，这是挂钩的，可能是锁在墙壁上。又附赠电池，它真的很爱帮你附赠电池，很贴心的感觉，就是这样子，蛮简单的，然后插上去就可以用，然后你只要配对你的蓝牙就可以连上线。我们现在是分开的，就是让它站在两旁的，但是它可以把它组在一起。然后现在就是这是它的底座，然后你可以就是轻轻的旋开，就是你只要左右稍微看是哪边可以旋开，就不用太大力，它轻轻的就可以旋开。然后这个就是它的对应的这个组合，就是站立立式，然后可以这个就是把它组在一起，就变成就是它，轻轻的把它旋开就好，不用太大力。然后就可以把它组在一起。它组在一起也是这样子，你就找一个那个这样，好插进去之后，这样就可以，这样就是变成一个快器，对，就很方便。然后就把可以看你的想要的那个，你想要喇叭怎么放，你要放前面，或者是你要挂。如果挂着的话，它有附这种就是挂钩，所以你就是快要就是自己 DIY 或者是请那个。麻烦挂在那上面就对了。麻烦安装人员帮你挂，应该很快，因为它有器具会挂得比较快。好，然后我是就是比较随性的，就是放在前面。好，然后这个就可以收起来。对，收起来。这个重低音喇叭就是后面好像有一个喇叭，一个喇叭。那个手机的那个蓝牙系统，然后用开启。好，这个是这个山水的那个。Bluetooth connected。他就有讲话，好，那就很快。然后我就随便找个 YouTube， 把声音变大，这样子。我觉得在家可以听音乐，很方便。连得好快哦。对啊。而且很方便，想听的时候就听，而且也不用用到电视哦，电视可以关掉的时候再用。音乐模式，这是什么音乐模式？音乐模式。对应模式的是音乐，然后我测个电影模式。有什么不一样？好，用音乐模式会比较嘹亮。对，然后演讲的是音频就会降低。对，对啊，有落差。有啊。对，调整高低音，因为它现在有蹦蹦蹦的话，高低音就会比较蹦，感觉比较震撼一点。然后它其实这首歌音蛮高的，有没有可能我的音有稍微拉高一点？操作很简单，就是高音、低音，然后它有3个主要的模式，然后音量这样，对，很方便。之后，然后选择喇叭的音源输入装置，在这里这个电源的这个按钮按下去，它就会说这个它好，这个我马上就能跟就是对，然后再按。Bluetooth， 这是 Bluetooth 的输入方式，然后就因为我是，所以这现在就没办法搜寻到它这个 HDMI， 还有 HDMI， 然后我们也没有用 HDMI， 好那个 Optical 也是没有，所以 Line in 拉音没有。
Auxiliary. 就是我们输入的方式就是这个方式。很多方式去输入。对，现在要比较的是它蓝牙喇叭跟电视喇叭的差别。我们现在就是先用这个蓝牙喇叭大喇叭的声音，这个声音挺小，先稍微听一下再讲，然后等一下会把那个喇叭的输入端给拔掉，然后去看它的差异性，然后把它拔掉。就没有重低音嘞，所以重低音就消失了，就是而且高音也没那么清晰。就是靠音，所以电视喇叭就是它的效果就是大概就是这样子。所以如果想要有更好的那种声光效果的话，就是很建议就是组合起来这样子。这真的是有它的价值。对。